第几个？23。哦。还23。牛1嘎子。哦，总算讲对了。25。你讲了快20，你几？讲了快20几天。嘎子。这个你几？图书馆这取过来的哈。图书馆。好啊，为什么用得先看后面嘛，对不对？home 是什么？书本。O 嘛。借。所以表示他动词。有卡利鲁嘛。哎。啊，这个你们不知道对不对？这个先看后面了哈，这个断句嘛哈。然后这卡斗什么意思？卡斗卡片。有复习哦，有预习哦。啊，有没有？伊利马斯。一个马斯伊利对不对？你看我跟你说，这个动词很伤脑筋，有没有？哎，你看这个动词，你看很高拐，有没有？我们之前是不是有学过一路？一路一去一哭。啊，我们之前学那个一路，它如果是那个 mas 型要怎么变？一路一哭一去，我都有点搞不太清楚。好，我先讲。一路是原形嘛？我们之前学的一路是什么意思？一路是不晓得。因为一路一去啊，什么形啊，拢足济啊。一路是那个。一路是原形啊。那个什么人在哪里啦？有没有？一路啦哈。什么人在哪里？在公园啊，在哪里呀？有没有？存在啦哈。啊，它的那个推形，它的 mas 形是 imas 嘛，对不对？imas。它是第二类嘛，对不对？可是你看到这边日语就很古怪哈。这边又有一个也叫，它的原型也是一路啦。可是它是第一类，它的 mas 形是一粒 mas。啊，发音都是一路，对不对？可是这个一路是它有写个汉字有没有？要就是需要的要啦。为什么有的那样？很古怪啊。一点就不会，一点就会啊。不会。不会。你就记得，反正我们之前我跟你提起有这个差别的很莫名其妙都是一路有没有？原型看起来一模一样，对不对？对呀。可是其实它只有两个，两个都完全不一样哦，一个是第二类，一个是第一类哦，意思完全不一样哦。第一类的那个一路是一粒 mas 对不对？需要的要，然后它是第一类哦，这是例外的，所以你要特别记哦。路的前面是一，对不对？照理说应该是第二类啊，可是它为什么是第一类？所以这个是例外，这就是我所谓的例外，有没有？我讲过，例外的你反而特别记的，那个规则的你不记得没关系，规则你只要记住那个表就好了嘛。这种不规则你反而要记的。之前学那个一路是规则的嘛，它是路的前面是一，那是第二类嘛，imas 嘛，这个是那个存在嘛，就是有没有那个嘛，今天取的这个是一粒 mas 这什么意思？就是要了需要了。卡斗跟一粒 mas 是什么意思？需要卡片。注意用嘎不是用然后这是后面这个句子嘛，前面这个叫子句嘛，前面这个子句是讲什么？先看这个后我卡利鲁是什么意思？借书啊。有预习借书就是这个就是借啦借书就是这样子用的卡利鲁嘛这个 toki 是今天他要介绍的啦，这个 toki 用写那个汉字就是时间的死啦，死后的死啦。所以这句的意思就是在图书馆借书的时候需要卡片。所以你就是这边用得有没有？因为它是配合卡利鲁这个动作，所以它不是用你，它是用得。表示地点的。地点所以它最主要这句就是要介绍一个这个句型就是要介绍日语常常会这样子什么什么 toki 然后什么什么那意思就是前面这个的时候怎么样？这是一个日语很常用的一个句型。然后有没有看到这个是不是动词直接普通型直接接名词？所以这上课就讲过了嘛。
好，你就把这个，好，这个 Toki 它就是个名词，所以这个前面该有什么文法变化，你们晓得嘛？对不对？不晓得。晓不晓得？不晓得。你就把它当名词就对了。好，所以那个就不用再介绍了哈。然后第二句。可能。可能什么意思？可能是这个。这个呢？不探什么意思？不探，不晓得。这个教过啊，这个我教过，我确定有教过。没有。不探。这是像按钮啦。哦，不探按钮。我们不是在学那个什么银行的时候有学过？哎，你管那个。哦，这个一定有学过嘛，对不对？哦，按钮啊，为什么是不探是按钮？它是从那个英文过来的啦。英文是button 嘛。对，学过就会忘记啊！我就跟你说，学过就会忘记啊。啊，我那个忘记怎么讲？忘记。你忘记也不会讲。对，忘记也不会讲。可怜。我是在打，你们学校就可以就把它用出来啊。嗯。哦，你就可以吐我槽啊。嗯，我是累的。说我是累的。昨天才刚学过啊。对呀。昨天那句话你们再讲一遍。昨日の言葉。昨日。我是累ました。好，来看了哈，然后，所以是这个按钮嘛哈。然后这边有个 OS 有没有 ？OS 昨天不是有教过压嘛按嘛？好，所以，好，就是压这个按钮嘛哈。就这句重点是在介绍这个头啦。这个头我之前其实我已经稍微有讲过了哈。先看后面好了。我知你什么字？这零用钱，零钱。哦，嘿が吼，出ます什么意思？出ます我怎么知道？出ます的原型是什么？不晓得。初音嘛。ます前面是得。是第二类型嘛。所以它原型是什么？路啊。你要念出来啊！念完整啊。路。哦。前面就有一个的话，就通常就是第二类啦。它已经不能再减了嘛，对不对？它一定是有个东西被对了什么意思？不晓得，我怎么知道？你不是看那个汉字？出啊。所以是什么意思？猜猜看。出零用钱嘛，我猜。零钱会出来啦。零钱会出来。哦。所以这个应该是说，你只要按这个按钮，零钱就会跑出来了。这个头，所以说这个头我不是教过了吗？这个头之前，我就说，好，这个头，好，就是前面就是一个这两个动作啦，有前因后果啦。这个和这个头和 Toki 有什么关系？就是当你做第一个动作的时候，第二个就会，好，这是有个方向性的，有个因果关系的。这两个不要搞混，这两个完全没关系啊。有没有？你用中文去想啊。第二句就是说，你只要按这个按钮，零钱就会跑出来。好，重点是这个头，这个头我们以前学是汉的意思嘛，这边就不是，这边是代表一个，它是一个助词没有错的哈。可是它是代表前面跟后面的关系的。有前面就有后面的。有前面就有后面的。这个我以前教过啊。忘记了。之前在什么地方教过，记不记得？不晓得。瓦里。瓦斯利。之前教过什么奈什么瓦斯雷塔。什么奈斗，伊克奈亚，记不记得？伊克马森啊。什么奈斗啊？你看是不是很啰嗦？说自己为什么会？我说你这个伊克奈也可以整个省略有没有？你只要直接什么奈斗，就是变成必须。好，就我那时候不是特别强调，这个差一个助词差很多。你只有否定就是否定嘛，你只要多个头，后面什么都没有就变成肯定了，而且是一定要。有没有印象？没有印象。哇，我是累的。我是累的。记得前后关系的。好 ，OK。有没有问题？有问题。我想带问题。